英国女歌手艾黛尔拥有天籁歌喉，而且还相当幽默。在一次演唱试镜会当中，她戴上假鼻子、假下巴，让试镜的粉丝完全认不出她来，成功骗过所有人。I'm Gabriella, Jenny。演得还煞有其事，艾黛尔用假名参加试镜，还真的骗过一群人。She's got her hands.没人发现，也没人察觉。Adele 本尊也来参加模仿 Adele 试镜会，试唱前还要再演一段。I'm not feeling great. 这可把旁人吓坏，但还没结束。Sorry. 目前为止还是没人发现，直到这一刻。When the rain is blowing in.众人耳朵竖起，这个声音太熟悉。好演技能唬人，但好歌声骗不了人。这位 Jenny 跟 Adele 越来越像，只是鼻子有点怪。Adele, meet your Adele。直到主持人介绍，真相大白。参加试镜的粉丝又惊又喜，在鼻梁及下巴动了点手脚，就骗过一群人。看来 Adele 不止唱功了得，幽默感更是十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